若欲相見，只需於悄無人處呼名，乃至只需於心頭一跳一言，微微微微微微，一言一跳一言。為什麼把這一支浪費？我要一起，但不按照法規，有種正路憑於付出頂替。唯物只不過是假裝你這樣認為，誰又會知怎去分析？你像佈滿不明所以的傷勢，我卻再沒有給更多的安慰，怕這只會引來更嚴重的後遺。接着你